婆婆，今年的沙滩区产量正好，红彤彤的一片真好看。今年天气好，大丰收了。妈，陈老板要的货够了，我跟珍珍送货去了。好，那你们路上慢点。嗯，走吧。老人迟暮，十里梅香，旧日河边灯未荡漾。小城人群，珍珍，你大过年还在干活呀？是啊，小敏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今天刚回来啊。都过年了，你们还不休息，还在忙啊？是啊，还有好多橘子没摘完呢。珍珍，今年在家黑了不少，你们可得好好保养啊。还好啊，干农活肯定会黑一点，我觉得挺好的。珍珍，你怎么身上一件首饰都没有啊？干活不方便，放在家里了。哦，不带也挺好的，你看我带这么多，挺累人的。阿雄啊，听说你今年搞个农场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刚开始嘛，慢慢来。你呢，今年怎么样？还行啊，也就几十个 W 而已啊。那挺好的，我这边赶着去镇上送货，一会儿我们再聊。那行，你们先忙，一会儿过来喝茶。好，我们走吧。嗯，才温柔容易偏执，爱人去爱一次。阿雄，这是这段时间的水果款给你。好，谢谢。瓜冬瓜蜜瓜，不爱我你是傻瓜。喂，小敏，珍珍，你从镇上回来了吗？还没回去，还在镇上。没有正好，你帮我带五斤无花肉回来。嗯，好。珍珍，谁的电话？小敏让我帮她带块猪肉回去。行，那你买了先回去，我这边还有事要忙。嗯，好。老板，这个手镯能不能帮我置款年轻人的款式？好的，可以。这条挺好看的，帮我拿这条。好的。谢谢老板。老板，五花肉一斤多少？一斤十三块。哦，好，那你帮我称五斤。谢谢老板，给你转过去啦。老板，这个戒指帮我打包走啊。小敏，你要的五花肉我给你带回来了，一斤十三块，总共65。什么？十三块？我前两天买才10块，怎么到你这么贵？是啊，过年了，肯定会涨一点。你是不是看我从外地回来的，让你买个肉都要赚我的钱？真没想到你是这种人。小敏，不要用你狭隘的眼光去看别人，你有钱是你的事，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嫌贵，你自己去买呀。你。月光从夜空前行，朝一个方向聚集，不是一时间里的光怪陆离，只是因为你萤火虫飞向草坪，抖落光影的身影，我会画这场景如飞舞的铅笔，将美好赠予你，你会长出羽翼，拥抱星河万里，将这世界温柔都尽收眼底，山河湖海溪流湍急不露倦意，任你如风般自由栖息，你任岁月更替，拥抱星河万里。婆婆，阿雄吃饭了。来了。珍珍，这个给你，别人有的你也要有。没关系的，你知道我又不在乎这些。没事啦，一块带一带，不然别人手上都有首饰，你都没。孩子们，这里有一条线，如果不允许你们用任何方式把它截断，那么怎么样才能把这条线变得更短？就是因为有了这条更长的线，所以原来的这条线就被定义成了短。所以孩子们，幸福从来没有标准答案，自己喜欢的例子就是最好的例子。儿媳妇，这条手链给你。婆婆，这是我一个手镯，放在那里也没有戴，我就拿过去换了一个新的给你。
谢谢婆婆，阿雄，婆婆这个我就收下了，因为它意义不一样。你这个明天拿去退了吧，过年了，还有好多地方需要开支呢。没关系，买都买了，来我给你带上。好了，师傅。师傅。婆婆，小丽喊我跟她去逛街，一会儿我就不跟你去地里了。嗯，那你顺便把冰箱上面一件外套拿去补一下。好，小丽，咱们走吧。奥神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嗯，路上慢点啊。老人。真正，这些你拿着，等一下给妈买套衣服。嗯，好。走吧。真真，你是不是有什么秘诀跟阿雄感情那么好？哪有啊，我们两个也会吵架，只要彼此多沟通，互相包容就好啦。我不信，你到底用了什么招数，快点说。没说不说？没有了，真的没有。到底有没有把我当朋友啊？我告诉你了，就是那样。哎呀，你说嘛，快点说吧。没有了，真没有。才能买一份寻常温柔。兰姐，我婆婆这件内衬坏了，你帮我补一下。好，你一会儿过来拿。好，谢谢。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转化灰烬，只是寻常岁月时失血余生的样子。请过去那边再工作。好。小丽，好吃吗？嗯。老板，这个帮我称一斤。好。小丽，陪我看看我婆婆的衣服。好。小丽，这件怎么样？还可以呀、啊，挺好看哈、哦。嗯，哎，你去搭这条裤子也挺好看的。嗯，好，那就这条吧。老板，这一套帮我包起来。嗯，小丽，我的钱怎么不见了？怎么会不见了呢？你再找找看。出门的时候阿雄刚给我的，是不是路上给掉了呀？我们去找找看吧。嗯，好。老板，不好意思，我先不买了。哎呀，到底到哪里去了呀？珍珍，你慢点，等我一下。珍珍，我好累啊，走不动了，要不你回去看一下有没有落在家里吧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好。失血余生的样子，太温柔容易偏执。珍珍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不是去逛街吗？阿雄，你给我买婆婆衣服的钱我给弄丢了。啊，路上他找了吗？我跟小丽一路找回来都没找到。好了，等我一下，我陪你去找找看。嗯。熟悉风花雪月时，爱你的每个秋日都像春花未至，认真找一下，应该就在附近。嗯。哎，阿雄，你找到了？找到了就好，走，给妈买衣服。嗯。奇怪了，阿雄，我刚刚怎么没有找到？肯定你没认真找。是吗？嗯。兰姐，我妈的衣服好了吗？哦，好了。谢谢兰姐，我一会儿给你转过去。嗯，好的，好的。老板，刚刚那套衣服帮我包起来吧。好。妈，衣服补好了，还给你买了套新衣服，你去试一下。婆婆，你快去试吧，我和阿雄做饭。我那么多衣服都穿不完，又乱花钱给我买什么衣服？你去试一下吧，今天我们做饭。好。月光从夜空前行，朝一个方向聚集。不是一时间里的光怪陆离，只是因为萤火虫飞向草坪，偶尔光阴更新。
我会化着长镜如风呼吸，好赠与你。你会长出羽翼，拥抱星河万里，将这世间温柔都尽收眼底。山河湖海，喜乐团结不落眷恋。任你如风般自由气息，你任岁月更替，拥抱星河万里，是爱与被爱赋予你的权利。阿雄，我烧大一点。婆婆吃饭呢，来了。儿媳妇。 你去冰箱上面把榨菜拿过来。哦，好。阿雄，啊，原来我早上钱没有丢，是放在冰箱上面。我找到的那些是你故意丢的吧？我还不是怕你太自责了吗？阿雄，我丢了那么多钱，怎么不骂我呀？你呀，你还改不了丢三落四的毛病。嗯，那我以后注意点嘛。赶紧吃饭。嗯。嗯